只鸟？我觉得很小。我是一只小小鸟。让我们欢迎廖一秉陈云慧带来的《我是一只小小鸟》。大家好，我是廖一秉陈云慧，为你带来这首《我是一只小小鸟》。我是一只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